当你躺在床上辗转反侧难以入眠时，不妨刷上一集既解压又助眠的超长荒野建造，它是你劳累一天的解压神器。看完之后，保证你能美美进入梦乡。赶紧拿好你电量剩余53%的手机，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，准备开启今天的睡眠时刻吧。乌克兰单身小伙舍瓦为了能拥有一所自己的房子，来到一片桦树林，他要为自己打造一间小房子。先用绳子规划出木屋面积，在合适的位置插上小木棍，然后在每个小木棍位置挖出基坑，木桩放在篝火上炭化，这样不但能提高防腐蚀性能，而且可以防虫防蛀。目测每根木桩都在一个水平面后，回填沙土，用脚踩实，把做好的地板框架搭在木桩上，每个小格子都铺上木板。铺好木板后，在小格子里填上枯树叶，这样可以提高木屋保温性。再铺上一层木板，把树叶封在里面，地板部分就完工了。在木块上画出木屋蓝图，确定建造方案。为了提高搭建速度，舍瓦打算用拼装的方式搭建木屋墙壁，在地板上做出4面墙壁的框架。把框架固定在地板上，而且2个框架之间用铁钉加固。地板四周钉上木板，这样看起来更加美观。在门的位置做一个2层阶梯，方便进出房间。房顶先铺上一层木板，铺上一层帆布，开始建造墙壁部分。测量墙壁长度，开始截取木板，把木板钉在框架上。在它的精确测量下，每块木板长度刚刚好。找出框架窗户的位置，用凿子把木板处理平整。继续用木板搭建墙壁，与房顶接触的位置都处理得严丝合缝，让人看着十分舒适。天下奇雨，幸好已经铺好帆布，木屋里能保持干燥。坐在地板上休息一下，倒上一杯茶水，拿一本书，享受雨声带来的宁静和安详。雨过天晴，继续用木板钉出墙壁，处理一下木板2端，然后钉在墙壁最上方，完美的卡在里面。天空又下起雨，但不影响舍瓦工作。他又在墙壁外加了一层木板，用凿子把木板处理的和窗户齐平。钉木板的过程很繁琐，和窗户门以及房顶接触的位置都要精确处理。不过这对舍瓦来说不是难事，每一个接触面他都处理得相当完美。晚上为自己煮一锅美食，今晚他只能睡在地板上，不过平整的地板很干燥，睡在上面也很舒服。把房顶木板处理整齐，开始铺设防水布。这里夏季多雨，冬季多雪，做好防水是很有必要的。2根木条，测量好角度，锯出斜面，拼接在一起。用铁片把2木条牢牢固定在一起，做出3角形框架，然后用木钉固定在房顶木板上。锯掉底端多余部分，钉上挂瓦条。接下来就是瓦片部分，他用特殊工具把短木桩片出薄片充当瓦片，每个木桩可以做出7、8张瓦片，薄片看着十分平整，防水效果也很好。把木瓦片一张张铺设在房顶上，每块瓦片都用钉子固定。做瓦片和铺设瓦片工作量很大，舍瓦一个人只能一点点来。看着被铺设规整的瓦片，心情都变好了，有没有？墙角木板缝隙钉上保温棉。乌克兰的冬天十分寒冷，必须提前做好保温工作，每角落都密封好，然后在4个角外面都加上木板。钉上薄封板，既能提高木屋颜值，还可以保护3角形框架免受风雨侵蚀。钉上封檐板，房顶部分就完成了。点起篝火，把3个木桩放进火中炭化，完全炭化后放一边冷却。拆除阶梯，木板一端固定上一个90度角码，刨出基坑，把炭化后的木桩和木屋木桩处理平齐。他要在门前搭建一个平台，带角码的木板固定在地板木块上，用铁板把平台框架固定炭化后的立柱上，上面铺一层木板。
一直到天黑才把平台铺设好，两边木板锯整齐。平台四周固定上木板，用钉子把提前做好的木角固定在木板上，木角底部同样碳化处理，木角中间加上一层木板，用刨子处理掉木板棱角，一个形状独特又很实用的阶梯就做好了。设置好开槽刨，在木板上开出卡槽，正好可以把一块玻璃放里面，用螺丝钉把窗框固定好，放进窗户的位置，把两个前窗做好。后窗要做出可以开合的窗子，方便通风，所以制作过程比前窗复杂很多。先做一个窗户框架，窗扇同样用开槽刨开出卡槽，把玻璃卡进卡槽固定好，在一边加上3个小荷叶，固定在窗户框架上。最后把框架固定在预留的窗户位置，周边加上保温棉密封。接下来把壁炉组装好，根据壁炉高度，在墙壁上画出排烟管位置，然后锯出一个方形缺口，用一块带动的铁皮把排烟管和幕墙隔开，用螺丝钉固定好铁片。设瓦打螺丝的动作十分丝滑。在房檐下加一个木块，固定一个螺栓，用来固定排烟管。另外，在壁炉下固定一张铁片隔热。因为所有的东西都是木质的，所以安全措施一定不能恼。升起炉火测试效果，这排烟效果非常好。木板处理出卡槽，然后用刨子抛光，在窗户外组装成一个窗框，不仅起到固定作用，而且看起来也很漂亮。转眼来到冬天，天开始下起了雪。设瓦抓紧时间做木门，用斧子处理门内层面，用刨子抛光，防寒措施不能忘，在门中间加上一层保温棉。用不同形状的木块组装木门的外层，把木块处理的可以完美拼接在一起，用木钉固定。一直工作到晚上才把木门拼接好，锯掉多余部分。木门的几何图形十分漂亮，设瓦都佩服他自己，不自觉给自己点个赞，露出满意的笑脸。一大早开始钉门框，他迫不及待想把门安装上。没有门的木屋，晚上确实有些寒冷，用铁钉把门框固定上，同样要在里面加上保温棉。木门侧边钉上一长木条，用刨子抛光，每个细节他都力争完美。一直到晚上才开始安装木门，用大荷叶把木门固定在门框上，安上门把手和插销，最后在外侧安装一个木把手，木门就完成了，与门框完美契合，不用再担心寒风入侵了。早上起来，小雪还在下着，房顶已经有了一层厚厚的积雪。打扫一下工作台上的积雪，测量一下门的尺寸，他要做一个和窗户一样的外门框，固定上门框，确实漂亮了很多呢。为了让木屋更温暖，他准备在里面墙壁上加一层木板，每块木板都处理到和其他部位完美契合在一起，这花费他很多时间，从白天工作到晚上，又从晚上干到白天，才把里面的木板铺设好。里面木板重新开出排烟管的位置，把壁炉重新安装好。这么冷的天没有壁炉取暖，他可在木屋里住不了一晚。门窗里面再加一层木板，这样缝隙就进不来寒风了。现在木屋看起来十分温馨。接下来做木屋里最重要的家具，一张舒适的大床，几根原木去皮处理，垒起来充当床腿。把长木板锯成适合的长度，把床板固定在原木上，一张舒服的大床做好了。睡了很久地板的设瓦迫不及待地躺了上去。有强迫症的他，
用水平仪测下床板的水平度，确保自己躺下时和地表水平。把工具整齐地固定在墙壁上，打扫一下房间卫生。2块厚木板用白乳胶粘在一起，用自制装备夹紧。找一个奇特的树枝，处理光滑，钉在墙上，可以用来挂它的小锅。其他餐具统一整齐地挂在钉子上。有强迫症的你，是不是看着很舒服呢？粘合好的木板就可以当做桌面，在墙上固定一个铁架，然后处理一个粗木桩当做桌角。涂抹一层保护漆，一个简单大气的桌子就完成了，在上面吃饭饮茶都很方便。晚上在外面生篝火，支好烧烤架，烧上一壶茶水，烤上大串牛肉，这是对自己最好的犒劳。撸着串，喝着茶，欣赏着美丽的雪景，今晚舍瓦可以舒舒服服在木屋做个好梦。背包客瓦迪姆行走在冰天雪地中，在了无人烟的河边，发现一个废弃的防空洞，查看一下周边环境，这里有很多枯树，能提供改造防空洞的材料。他决定在这里安家落户，于是开始从周围收集石块。在不远处的岩层旁找一些比较薄的石块，用来搭建床再合适不过了。收集好足够的石块后，在一个土坡取一些泥土，来到河边，用手锯把枯木截断，现场用斧子处理成方木。方木可以搭建墙壁，它需要很多方木，好在这里枯树干到处都是。收集一些干燥的芦苇叶，放进防空洞点燃，这样不但可以驱除防空洞里的湿气，还可以起到杀菌杀虫的作用。用凿子处理一个方木，他要做一个水槽，心中想出水槽的模样，一下一下刻下去。水槽一侧两端打孔，用绳子穿起来，这样用起来更加方便。开始着手收拾防空洞内，里面杂物不多，只有一些石块，用铁锹把里面处理平整，小碎石直接铺在下面。把收集好的石块搬进防空洞，垒出床的轮廓，里面填充上石块，床的长度正好能容纳它的身躯。把收集来的粘土倒在木槽里，用烧开的热水搅拌，轻松把上洞的粘土融化掉，这样就可以把粘土加固小石块。大小不一的石块，在瓦迪姆的操作下，很快变成有棱角分明的床头，其他部分也都用粘土抹平。又在床上垒出一个石槽，他是要做一个坑道，方便里面流淌热气。原来他要做一个炕，不知道他在哪里学到热炕头原理。同时在床头做好壁炉，排烟筒与炕相通，把薄石板铺在炕上，这种石板可以说是天然的床板，铺在上面十分平整。防空洞两侧墙壁下方处理干净，把方木铺在最下方，一端处理的和石块完美契合，用小石块把方木垫平整，然后用斧子去掉棱角。其他方木上面用凿子开一个小凹槽，主要就是为了美观。打孔器在方木上打孔，用木钉固定，在他熟练的操作下，一面幕墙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垒了出来。在建造墙壁的同时，把木门也做了出来，继续把木墙垒高，垒出三角形山墙，每一层都用木钉固定，把炕的坑道连接到烟囱上，烟囱表面用粘土涂抹光滑，防止烟雾溜出来，一直延伸到房顶。
找一棵失去生命的大树，把树干锯成一个个圆片，圆片两侧劈整齐，这些就是他需要的瓦片了。每个瓦片都打上孔，用麻绳把瓦片串联起来。很快，一个让强迫症看着很舒服的房顶搭建完成，每块木片的位置都恰到好处，兼实用和颜值于一身。转眼河面冻上了一层层厚厚的冰，可以支撑人在上面行走。这是冰钓的最好时候，选一块透明的冰面，用斧子凿一个洞，小木棍做鱼竿，完全不需要鱼饵，直接把鱼钩放进去。不一会儿，一条倒霉的鱼兄被钓了上来。看这体型，至少得有半斤重吧。就这样，瓦迪姆钓的鱼足够他晚上造一顿的。看得钓鱼总空军的我直流口水。来到芦苇丛中，挑选光滑又结实的芦苇杆，用麻绳编了一张席子。他的手艺还真是不赖呢，这席子在我们镇上都得卖10几块呢。回到小屋，用泥土对墙面做密封处理。他可不想晚上被窜进来的小风吵醒。在烟囱预留洞口的位置，把那条大鱼挂在上面，然后用石板封口，明天就可以得到一条正宗的烟熏鱼。点上干柴烈火，升起壁炉，热气通过坑道，炕上马上升起薄薄的水雾，很快就会变得干燥起来，晚上就可以放心睡在上面。天色黑了下来，小屋给了瓦迪姆满满的安全感。铺上芦苇席，起锅烧油，把今天的鱼货裹上一层面粉，放在上面煎烤，看着就十分鲜美。给它们翻个身，很快就可以享用了。趁这个功夫烧上一壶茶水，把鱼盛出来，外酥里嫩，油脂香甜，深深地打动着他的味蕾。享受过鱼肉，再倒一杯热茶水。睡在热炕头上，瓦迪姆很快进入梦乡。向往自由的瓦西亚终于鼓起勇气来到原始森林，打算和狗子一起在这里幸福的生活下去。于是他找到一块风水宝地，用砍柴刀清理掉小树枝，得到一块平整的土地。在不远处发现很多野生木方，正好可以用作搭建木屋的材料。拿出卷尺测量出想要的长度，用直角尺做好标记，方便锯出精准的长度。很快做出一个正方形地板框架。为了节省体力，没有花时间挖基坑，而是用粗木段做支撑，直接把框架搭在木段上，用铁钉固定，锯出一些等长的龙骨，测量好位置，用钉子固定在框架上。不平整的地方用木段垫平，主打的就是一个随意。拿出一把90度角马，框架和龙骨的每个直角处都用角马加固，这样就算地基不稳，木方之间也能保持牢固。在一阵有节奏的敲敲打打后，木屋底座就做好了，看着还很舒服呢。现在只要把这些木板整齐的钉在上面，就可以得到一个结实的地板。在上面跳广场舞都没有问题。再把一些木方锯成等长的木段，钉在地板上，得到几根承重柱。这些柱子要支撑他的家，所以他钉起来十分认真。另外把一些木方一段做出榫头，直接搭在承重柱上，用钉子固定，木方两端完美契合。因为他要做的是2层木屋，以后还要在2楼睡觉，所以特意选了结实的木方做龙骨，上面再铺设木板。天下奇雨，也阻挡不了瓦西亚想有个家的急切心情。冒雨也要把2楼地板铺好，就像开了疾跑技能，不一会儿就把地板铺好了。为了保险起见，在承重柱之间加一个木板组成三角形结构，这样能让木屋更稳固。先铺上一层防水布，就不怕天灾下起雨。利用初中学的几何知识，锯出一些小木块，竟然组成一个正八边形框架，把它固定在木框上，就得到一个漂亮的窗户。不得不说，这小子有点艺术细菌，如法炮制做好1楼另外2个窗户。这下木屋的采光没得说，就是不知道冬天会不会很冷。开始搭建2楼，后墙处先固定几根小木方做立柱，上面钉一个横梁，前面固定4个立柱。不难看出，他做的并不是传统的三角形房顶，而是做了创新，并融入自己的个性化设计。前面固定4根船子，然后在几根长木方上合适的位置开出卡槽，这些木方就是后房顶的船子。船子上的2个卡槽完美的卡在前后2根房梁上，每根都用钉子牢牢钉在横梁上，立柱之间用短木加固。前面船子上加2根立柱，这里要搭一个露台，以后方便他和狗子在上面观日月星辰。要想木屋防虫又防潮，碳化处理少不了，用汽油喷灯来完成这个工作最合适。灯嘴喷出的火焰
炙烤着木材外表皮，形成非常漂亮的图案。框架的每个角落它都不会放过。框架搭建好，瓦西亚有些松弛了，竟然搭起吊床偷起懒来。一觉醒来，进入深秋，房屋框架前落满枯叶，他这才找了一些木板，开始搭建墙壁。用 PVC 塑料布代替玻璃，这种材料不但容易安装，采光效果好，最主要的是还很便宜。可以先把塑料布固定在窗子上，再用小刀去掉多余的部分，真的很方便。很快把1楼3个窗户安装好，继续搭建墙壁。瓦西亚的木工手艺十分精湛，完美的预留出窗户的位置。就这样一层层把木板叠加上去，每面墙壁都搭建严实，多余的部分用锯子锯掉。这个工作看着很累人，其实一点都不轻松，他都是咬着牙，用上吃奶的劲儿，才把木板锯平整。房顶同样用木板铺设，他用上失传的顺义功夫，不一会儿就把后屋顶铺设完毕。前面的房顶用同样的方法铺设，多出的部分都要锯掉。露台同样铺设木板，这么高的地方，他要十分当心，一不小心从上面摔下来就麻烦了。这荒郊野岭，救护车可进不来。把楼下最后一面墙壁搭建完后，马不停蹄的来到2楼，给2楼窗户安上 PVC 塑料布，钉上木板，一个2层木屋框架完成。不过木屋看着有点单调，还配不上瓦西亚的艺术家气质，所以他又碳化了一些处理好尺寸的木块，把它们固定在窗户外做装饰，别说还真漂亮了不少。这他还不满足，又碳化一些木板，钉在木屋每个直角处，这让木屋又提升了一个逼格。每块木板都要放在恰到好处的位置。瓦西亚不只是在建造一个家，更像是制作一个完美的艺术品。这个过程十分消耗时间，他都没有时间陪狗子玩耍，二狗只能在旁边懒洋洋的晒着太阳。再给屋顶加上一层防护贴，保护木板不被风雨侵蚀，只需用钉子固定即可。找来一些树叶还没脱落的树枝，处理一根木棍，他要做一把魔法扫把，用斧子把扫把砍平齐，旁边大树的叶子都落进木屋，他要用扫把搞一下房间卫生。门口又长出很多木方，正好可以用来搭建楼梯。老是用脚手架上2楼十分不方便，做一个室内楼梯十分有必要。先做一个平台，然后用2个木方连接到2楼，施展一些魔法，楼梯踏板支架自动生成。铺上木板，楼梯就完成了。最后碳化一下更完美。为了防止晚上下楼梯摔倒，又给楼梯做了扶手。这样就算喝了2斤威士忌，他也能安全上下楼了。2楼是他的卧室，必须要有一张舒服的大床。只见他把木板一块块平铺在框架上，不一会儿，一张自带枕头的木床搭建好了。睡在这小巧又温馨的阁楼里，一定会有满满的安全感。凛冬将至，要提前做好防御。这里的冬天十分寒冷，现在先给小屋做个木门，单扇门安装在2楼，时间还很充足。测量1楼门框大小后，瓦西亚花心思为1楼设计了双开门，木门打磨干净，门板都要用喷灯炭瓦，这样木门才能经久耐用。1楼木门加上几个荷叶，固定在门框上，2扇门严丝合缝的合在一起，开关起来十分丝滑，而且也很美观。插销是必不可少的安全措施。随后锯了一些木方，为1楼露台做栅栏，虽然没有什么实用价值，但是对瓦西亚来说十分必要。对栅栏稍作设计，规律的几何方格把木屋装饰的十分漂亮，趴在上面听到的雨声都变得更加悦耳。转眼来到冬天，树林银装素裹，看着就很凉快的样子。雪中的木屋看着十分漂亮。现在的木屋里很寒冷，瓦西亚从市场淘来一个2手壁炉，有了它就可以在木屋里熬过这个冬天。先给壁炉安排一个地方，墙壁上开出方洞，方便把排烟管延伸到外面。墙壁上钉上隔热棉，排烟管和墙壁接触的位置同样做好防护。
升起干柴烈火，木屋很快变得温暖起来，他的手脚也变得麻利。一层单薄的木板不足保存室内热量，所以要在每一面墙壁上加一层保温棉，不但能保留温暖，还可以起到密封作用，防止室外的寒风窜进来。每块保温棉都完美的覆盖在墙壁上，而且用打钉枪固定，屋顶也不放瓦，铺设的过程十分解压。床上也钉上一层，这样就不怕晚上被冻醒了。最后才想起给2楼露台做上防护栏，同样的方格设计，看着十分舒适，而且不用担心晚上嘘嘘时踩空掉下来。为了方便喝茶干饭，一张实用的方桌是少不了的，只需要把木方锯成段，然后拼接起来，铺上一块透明塑料板，一张独具风格的超大方桌就做好了，简约大气还很实用。现在还需要一把板凳，正巧门口一把正在飞速生长。瓦西亚打开门，把板凳搬进去。现在干饭2件套就完成了，他开心地抚摸着狗子。在门口钉一个路牌，你可以根据路牌找到他的木屋，可以免费在里面住1晚哦。木屋终于搭建完成，瓦西亚要好好犒劳一下自己，把土豆和胡萝卜装进塑料袋，然后把腌制好的牛排骨放进去，看这分量足够他吃2顿的。用锡纸包裹岩石放进门口的篝火坑中，盖上树枝，然后加一层泥土。焖烤2小时，这个过程把狗子急得团团转。看狗子的体型，跟着瓦西亚没少饿肚子。很快一道美食就做好了，先给自己盛了1碗，还算他小子厚道，给了狗子1块带肉的排骨。1人1狗享受着美食带来的满足感。晚上木屋里点起蜡烛，从外面看起来十分温馨。留下狗子在1楼站岗，瓦西亚上2楼睡他舒服的大床去了。今晚1人1狗在温暖的木屋里，一定可以做一个美梦。